生活在钢铁的洪流中，但我的心中依然拥有梦，要努力的不停的奔跑，朝着向往的大世界奔跑。他小镇寨永远穷孩子，只有他的音乐债会永在史，就像他义无反顾的群众开始，剩下自己许诺山盟海誓，却还没有钱在舞的歌唱，负责做音乐不靠不要考虑生计，让爱光山盟本跳的相框，有我女工作帮我们操心加油争气，没有钱很多事情都把拒于门外，又没有钱来分辨谁丑陋温暖，又没有钱来看你虚爱情跑得真快，又没有钱来明白内心追求真爱，他有限的生命希望人生精彩的2024，他的空虚醒来了，他要开始用心，不然天再被磨磨，某天他离开了，请把心留在这，生活在钢铁洪流中，但我的心中依然拥有梦，要努力的不停的奔跑，朝着向往的大世界奔跑。野圈的音乐非常渴望，没钱他要站在舞台歌唱，野圈在了一个小地方，没办法实力有着冲向往，一一无数在的拼命的跑，希望有天能让父母为他骄傲，曾经的白痴凉落全部删掉，愿他一步步也可以爬得很高。Wish none of this had happened. So do all who live to see such times. But that is not for them to decide. All we have to decide is what to do with the time that is given to us.哎，我心里有很多个没有实现的计划，想要东西太多，不光只有稀罕，什么不做肯定不行，时间在地的，不知道能不能撑到就逼自己一把，想要抢着臂膀和一间大的房子，拉他们跑车房子也要没